思还是我，但是今天呢要登场的小龙女不同哦。今天呢我们等一下就要由我们队长琪琪带领着四位女孩一起来教学大家最新的应援舞蹈。哎，想问一下来第三天的自由生举手。自由生，你前两天来吗？sure， 我想问拉拉哦。有来对不对？我看到你很棒。那相信前两天的应援舞大家都记得吗？第一天教了什么？有记得吗？第一天教了什么？龙行天下。第二天教了什么？昨天龙行咪咪嘎哇，大家都会了吗？都会的话记得一定要跟我们今天在比赛当中一起跳起来，一起跳起来。那现在事不宜迟，让我们一起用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 Dragon Beauty 小龙女登场。欢迎我们欢迎啦啦、凯莉、琪琪、小丽、星璇。好，那我们先请琪琪带大家来自我介绍一下。Hello， 大家好，我们是 Dragon Beauty 小龙女，我是琪琪。大家好，我是啦啦。大家好。刚刚小丽讲，她刚刚说她前两天都有来有吗？有有，没有，很乖很乖很乖，认真认真。认真彩英，彩英在哪里 ？Hello， 大家好，彩英。Yeah! Hello， 大家好，我是小易。Yeah! Hello， 大家好，我是星璇。Yeah! Yeah! 好，那我先问一下星璇好了，今天是开幕战第三天，心情怎么样？目前就是。第三天，就三天我们都带不一样的舞蹈给大家看，然后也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们这三天所带来的表演这样。所以今天要把最后一支准备的舞，开幕战准备的舞就呈现给你们，然后也希望你们会喜欢这样。有点紧张，加油加油，相信大家一定都会非常支持的。所以大家记得等一下开场的时候呢，一定要在场中准备灯号，等着我们的精彩表演哦。好，接下来问一下小印，哎，印爸今天有来吗？今天爸爸没来，昨天有来，昨天七位，昨天爸爸有七个爸爸是不是？七个爸爸，我好羡慕，我没有爸爸，只有你有七个爸爸，可以多我一个吗？好，那小印今年是我们的应援二年级生，对不对？对。那你自己觉得你今年跟去年有什么不一样？有没有进步更多的感觉？我觉得今年在就是应援上面，就是更能就是熟能生巧，所以呢跳起来呢也更得心应手啊，熟能生巧得心手，只有神国文很好，是不是？好，那我们也期待等一下比赛当中小英带来的应援的表演咯。那接下来我们问一下琪琪。嗨，大家好。琪琪应该蛮心里蛮多感触的吧，就是我等要累倒舞台了。你等一下要累倒舞台了。你看看呢，因为像我自己啊，每一年就是经历过很多开幕战啊，然后每一场想说哦，开幕战要来，然后应该没什么吧。没有，第一天哦，错了，真的很紧张哎，真的，就算我们跳了再多次，还是会很紧张。对，那今年的开幕战有什么特别的心得吗？特别的心得就是因为我们准备了真的，很多的新舞、新应援给大家，所以就是希望今年呢，我们可以永不放弃，勇往直前。耶、yeah, ！带着大家一起喊出勇往直前的口号。没错。Yeah, 好，我们换一下彩衣。好，那彩衣今年就是目前身体状况其实不是很好，对不对？大家其实也都很关心，就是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因为我本身核心比较没有力气，手臂比较没有力气，所以可能有时候施力点会放在膝盖，所以最近的膝盖辛苦了。但大家别担心，对，我的心情好，身体也蛮好的，只是说就是需要一点时间让它好。好，那我们接下来就是也请球迷朋友多多给予我们彩衣一点鼓励与支持咯。谢谢。好，接下来欢迎我们啦啦。哇，啦啦的粉丝其实也很多，对，啦啦小一角非常多。啦啦其实也是受到蛮多球迷朋友的注目的，而且在像我们偷偷透露一下，我们今年女孩的歌曲里面也有献身，对不对？很大的一个部分。可以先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这首歌曲
给你的感觉吗？可以讲多少？不能讲太多，就是要让他们哦，是什么？我想知道哦，可是我听不到。好，那大家就先从那个龙粉知己嘛，所以从歌名就可以知道，它就是一个把大家都是我们最好的知己的感觉。而且你们听这首歌的时候，你们会有感觉这种恋爱感，因为应该有吧，应该有吧。哦，你今天可以小唱，那新选可以吗？新选可以，新选可以。收龙粉。对。大家想听新选唱吗？等一下，你们想看想听，但是你们有看我们的那个《龙吼力垮》的影片吗？有看吗？有，确定有。新选唱了什么？嗯啊，不要唱出来。你用哼的也可以，哼的也可以，不要唱给他们，不要太多歌词让他们知道。我要有神秘感。对，神秘感。好，用哼。好，大家把握这一刻哦。哒啦哒啦哒啦哒哒哒，哒啦哒啦哒啦哒哒哒，哒啦哒哒啦哒哒哒，哒啦哒啦哒哒。哇！好，完整版是到时候，对，到时候大家敬请收听，敬请收看，没错，而且一定要在我们把时间留给我们的主题日，没错，一起其他女孩带来精彩的表演，然后到时候也会有 MV 呈现给大家看。那请大家多多支持。好，那今天呢，我们赛前呢，就是我们这个艺员教学活动嘛。那我们首先啊，教学的这个舞蹈呢是什么呢？龙往直前。耶，就是我们今年的这个年度的主题曲，也是由我们这个胖虎乐团来演唱的《龙往直前》。那我们接下来把时间交给琪琪。好啦，嗨，各位小朋友朋友大家好，今天很冷，跟昨天一样，所以我们要动动身子，暖暖身体啦。要跟着我一起跳，不要在一起拍照。对，你很棒，你放下手机了。对，脚下准备好，手空出来。没错，就是要这样。好了，我要来开始了，龙往直前，很简单，就是面向你的，这个是右，左边，右边，对，面向你的右边，然后跑跑跑跑。跨一圈，像刘基宏一样，对，面向你们的右边，然后跑跑跑跑，跨一圈，再跑跑跑跑，跨一圈，总共跨四次哦。然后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 Dragon Power， 把你们的 W 比出来，我看一下。哎，大家手在哪里？不要变圈红 W。有，很好，这里有起来了，起来了，妈妈来，醒了，醒了。把 W 放在你们的右肩这边，右肩膀，很棒。我看一下有没有坐对，有。教练，我他们有坐对吗？我看看。有标准。我考虑，看表现啊。Dragon Power， 然后 We Will， 双手握拳。We Will。然后就是往上。Rolling。大家 Rolling 什么意思吗？有没有那英文？英文教学。Rolling 就是。画圈的意思，所以我们手就做画圈的动作。画圈，四圈，到这里还记得住吧？记得住啊！我们先来试一次好了。我觉得他们需要，他们需要。好好，大家手准备好。刚 Dragon Power， We will keep on rolling。那我可以有个小小要求给大家吗？好，等一下，我们一起喊。Dragon Power， We will keep on rolling， 我们一起把它喊出来，然后一起来为今天的胜利集气，好吗？我们先让他练习喊一次，好了。好，你先练习来一次。好，来哦，五、六、七、八 ，Dragon Power， We will keep on rolling。哎，好，这个大家节奏感要练习。我来个综艺摔，好像不是那个英文的语言的问题。大家很好，但是那个没关系，有那个声音嘛，可以有心。那我们前面再 run 一次，好，来，我们一样哦，面向你的右边跑跑跑，来，跑跑跑跑，画一圈，跑跑跑跑，画一圈，跑二三四，画一圈，跑跑三四，画一圈，来喽。Dragon Power， 一起喊 ！We will keep on rolling， 二三四，耶！很棒哎，好，我要继续接下去了，有，可以吗？可以吗？
下现场朋友。可以哈，来，我们来挥洒汗水，在球场要怎样？挥洒汗水，举起你们的右手，来挥洒汗水，挥十次，右边、左边，然后呢，就是眼前，对手在你的眼前，梦想在你的眼前。梦想在你的眼前，教练，我刚刚看歌词是对手在你的眼前，都在你的眼前。对，我们对手跟梦想都在眼前。应该说，我们先突破那个对手，梦想就在对手的后面。好，有道理。好的，举起了右手，眼前就看向远方，然后开始飞翔。就右边、左边、右边、左边，再一次挥汗哦，挥汗，1、2、3、4、5、6、7，8，再开始吧，1、2、3、4，八次哦，5、6、7、8，2、2、3、4、5、6、7、8，这个呢，总共要做八次。再来就是我们今年的目标是什么？刚刚口号是什么？这首歌名是什么？听不到是什么？我讲不下去了。耶，没错，就是勇往直前。目标就是我们的总冠军，所以比出你们的一。第一名总冠军，放在胸前，然后勇往直前，转一圈，往上转一圈，咦，就是这样，这样我记住了吗？咦，是口水的咦了。好，那我们来复习一下这个部分，挥汗的部分，有记住吧？准备好了吗，现场朋友？好，来喽，5、6、7、8，1、2、3、4。5、6、7、8，眼前，在你的眼前，好，翅膀，2、2、3、4、5、6，再一次，挥洒汗水，1、2、3、4、5、6、7、8，飞翔，2、3、4、5、6、7、8，2、2、3、4、5、6、7、8，勇往直前，勇往上，直前，转一圈。哎，后面那个 Rakuten 很好。哎，你很棒哎！你知道你差什么吗？你刚刚很想拍照，对不对？你知道为什么不行吗？因为球衣，赶快去那个后面商品部，商品部马上买一套回来，没问题。好的，大家还记得住吗？有啊，你要脱掉啊，帽子也要换一下吧。好，那大家应该都蛮熟悉的，对不对？对，然后我要教最后一个 ending pose。哦，对，最重要的 ending pose， 前面跳的不管怎么样都没有关系， ending pose 帅就好。对，就是从 We Rock 那个 Dragon Power， We Rock Keep on Rolling 6、7、8，然后一，直指总冠军，勇往直前，往上，你的 ending pose。来看我们教练有加分，跳了有加分，但是奖品我考虑。好了，那我们现在呢，我们马上来考考大家学习的能力喽，好吗？然后有没有奖品，我考虑一下，看你的表现喽，好吗？舞台也交给你们了，那现在呢，我们下音乐。紧握着手中坚定不移的勇气，带着信心一步一步往前进。Dragon， 一起喊 ，We will keep on going。Yeah， 请挥手，右边左边右边左边，一起挥手。准备了，要做什么？好，准备，1、2、3、4，好，对手
上了帽子了。每个人在赛前也会演唱这首歌曲，那也希望大家可以跟着我们的小龙女，然后跟着胖虎乐团一起唱、一起跳、一起喊出我们今年的龙往之前的口号，好吗？好。那接下来呢，我们继续要教学的这个应援舞是一位很特别的选手耶。对，而听说昨天有打出二垒安打，差一点翻出场外。飞出墙外，看像变了心的女朋友一样回不来，回不来。哎，我们两个心态融合了。那个，我们要画圈圈，画圈圈，对不对 ？OK， 好，来，我们接下来呢，就是来要教我们泰隆的应援呢。来，大家应该都有看过的吧？这三天都有来的人，有哈。来，你们的右手平举在胸前，再勾鼻涕这里，懂哈？那个教练，我想问一下，他的音乐怎么唱？我知道你很会。什么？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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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吗？也很简单，对不对？ Okay. 好，那我要接下去的哟。好哟，好的，好。来，双手平举在胸前，握拳。那我们来划船，你觉得怎么样？划划 ，Let's go BT， 划划 ，Let's go BT， 划划 ，Let's go BT， 泰隆 ，Ready to win。好，这边又有个小要求给大家，小小的考试。好，我们的口号是什么？泰隆，然后呢 ？Ready to win！ 大家准备好今天拿下最后一场胜利了吗？准备好了，那等一下我们就一起喊泰隆，然后 Ready to win！ 很好，那我们接下来就跟音乐一起来跳一次喽。好，音乐下。出来哦！好，听到吗？声音哦。加油，很棒哦！哎，头发也快到了，划船 ，Let's go BT， Let's go BT， Let's go BT， 太容易了，再一次哦 ，Let's go BT， Let's go BT， Let's go BT。我们来到我们大合照时间，我们先请我们小龙乐队来一起让众朋友。